看影片之前提醒你，热点网站有更多内容哦。为了确保校园安全，国内的学校呢不时都会安排一些演习活动，来加强学生和老师的安全防范意识。最近呢，在森美兰有一所小学，他们就安排了一名疯汉闯入校园，希望学生和老师未来万一遇到类似的紧急事故，懂得如何自救保护自己。不过这一场过于逼真的演习呢，却引发了不少争议。有一些网民就认为啊，年纪小小的这些学生可能没有办法分辨真和假，所以校方这样做的话，可能会造成学生的心理阴影，导致他们不敢上学。但另外一方面，也有人称赞校方非常有创意，让学生可以从这个演习当中学习如何保护自己。伴随着刺耳的警报声，一名男子手持木棍游走在校园内大喊大叫，就连老师也阻止不了，瞬间引起学生的恐慌。从网上发布的照片可见，学生们都纷纷趴在地上，有的更卷缩在桌子底下，以避免受到男子攻击。不过这一场疯汉闯校园事件其实是校方安排的安全防范演习活动，但这一场逼真的演习视频在网上传开之后就引发了热烈讨论，警方希望民众不要对事件发表任何不实的声明。